各位知眼说财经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知眼。今天的时间是2026年8月，正值北半球最酷热的盛夏。如果你最近只是把手机弹窗里关于极端高温或者干旱的消息当成一条普通的天气新闻，甚至只是抱怨几句空调电费太贵，然后就随手划过去，那么你很可能会在接下来的12到18个月里，在你的股票账户、生活账单，甚至你所在行业的宏观环境里，付出极其高昂的认知代价。因为此时此刻，在我们视线之外的广阔太平洋上，一场足以重塑全球通胀曲线、改写多国主权资产负债表，甚至引发新一轮地缘经济动荡的超级气候事件，正在以超出所有人预期的速度疯狂酝酿。这件事已经彻底脱离了会不会发生的概率讨论，而是变成了一个无比冷酷的现实倒计时，那就是这场超级厄尔尼诺究竟会把全球经济链条上的哪些成本推向失控的边缘。今天这期节目信息密度极高，我建议大家泡一杯茶，安静的听完，因为我们即将揭开的是未来一年全球宏观资本博弈的最底层逻辑。让我们先用最硬核的数据来打破金融市场的幻觉。最近这段时间，如果你经常跟踪全球顶级气候机构的动态，你会发现气氛异常紧张，甚至可以说是令人窒息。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欧洲中期天气预报中心、日本海洋研究开发机构以及澳大利亚气象局，这四大全球最具权威性的气候预测大脑，在最近几周内罕见的保持了步调一致，连续密集的上调了对本轮厄尔尼诺强度的预测。大家要知道，这些机构平时在模型参数上经常是各执一词的，但这一次他们却得出了惊人一致的恐怖结论。这不是什么常规的季度调整，而是在向全球宏观经济拉响最刺耳的防空警报。以往的气候周期往往是循序渐进的，是大自然在温水煮青蛙，但本轮厄尔尼诺的演进速度只能用凶猛2个字来形容。在强烈的西风爆发的持续推动下，海洋与大气的耦合效应正在发生可怕的正反馈放大。最直接的证据就是，作为衡量厄尔尼诺强度的核心指标，赤道太平洋逆游 3.4 区域的海表温度已经连续60天刷新了每日历史最高纪录。这是一个什么概念？我们把时间线拉回上个世纪，去对比那个让无数气候学家和经济学家闻之色变的1997到1998年超级厄尔尼诺，你会震惊的发现，当前同期的海表温度竟然比当年那个被称作气候大魔王的峰值还要高出 0.83 摄氏度。当前各大机构的超级计算机模型夜以继日的计算出，本轮厄尔尼诺演变为超级事件的概率已经正式突破了 80% 的大关。如果按照目前的加速度，到了今年10月到11月，尼诺指数突破 2.2 摄氏度将是大概率事件。一旦这个数字被击穿，本次厄尔尼诺将毫无悬念地跻身1950年有现代完整气象记录以来最强悍、最具破坏力的那一档。换句话说，我们现在不是在见证历史，我们是被历史按在地上摩擦，而这仅仅只是一个开始。真正让人不寒而栗的，其实不只是超级厄尔尼诺这个词条本身的压迫感，而是华尔街和全球金融市场在面对气候冲击时最容易犯的一个致命错误，那就是资本市场总是习惯性的将气候灾难理解成一锤子买卖。很多人天真的以为，只要新闻里播报了某地遭遇了100年一遇的极端天气，只要高温退去或者暴雨停歇、洪水退去，那么经济损失就已经全部落地，利空就出尽了，股票就可以抄底了。然而，事实的真相恰恰相反。宏观经济的运转有着极其沉重的物理惯性，厄尔尼诺的经济杀伤力从来都不是瞬间爆发的，它有着极其狡猾且漫长的时间差。第一层的影响仅仅停留在对大气环流和海洋温度的物理改变上，这顶多让气象学家感到焦虑。第二层才会缓慢传导到全球降雨带的偏移和各国农时的错乱，这时候农民和农业部开始慌了。到了第三层，才是粮食实质性减产，能源网络因为极高温瘫痪，物流节点因为干旱梗阻，以及各国财政预算的连锁反应，而直到最后的大轴戏，也就是第4层，真正的伤口才会血淋淋的暴露在企业4季度的利润表和各主权国家的资产负债表上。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已经明确把强耦合的大气与海洋系统作为这场灾难持续增强的依据，联合国粮农组织和世界气象组织也都在拼命敲黑板，警告农业、牧场和全球粮食安全才是这轮风险最先被引爆的火药桶。也就是说，
我们现在在2026年8月看到的这些破纪录的气温，只是宏观经济大地震前微弱的背景音。真正的经济海啸，真正的通胀反弹，真正的企业利润绞杀，通常要在下一季、下一次秋收、下一轮工业补库存的时候，才会以一种不可抗拒的姿态集中爆发出来。这种跨周期的延迟打击，才是超级气候事件最可怕的财富收割机。我们不妨先来看看现在已经显现的初步症状，因为这就像是一面放大镜，能让我们提前看清未来几个月的全球经济底色。把目光投向欧洲，今年夏天那场仿佛没有尽头的热浪，绝不仅仅是让老百姓多买了几台空调或者多消耗了几度电那么简单。西欧刚刚经历了有气象记录以来最热的6月和7月，许多国家的日最高温和历史极值被无情碾碎。伦敦、巴黎、柏林的高温预警成了家常便饭。伴随高温而来的是极其严峻的干旱风险、山火蔓延和欧洲主要河流流量的急剧偏低。大家要知道，欧洲的能源系统在经历了前几年的地缘政治巨变和痛苦的能源转型后，本来就处于一种脆弱的紧平衡状态。现在极端高温直接导致制冷电力需求在短时间内呈现脉冲式激增，但更要命的是供给端出了大问题，因为河流水位严重下降和水温过高，法国等部分极度依赖河水冷却的核电站不得不降低功率，甚至被迫停机。因为一旦排出的冷却水温度过高，就会导致河里的鱼类和生态系统遭遇毁灭性打击。环保法规不允许它们满负荷运转，这不仅在现货市场上瞬间推高了用电成本，更让整个欧洲工业体系的能源效率大幅下降。除此之外，被誉为欧洲经济大动脉的莱茵河，其水位再次逼近历史低点，这意味着满载化工原料、煤炭和工业制成品的驳船只能半载甚至1/3载重航行，物流成本呈指数级上升。这些现象绝对不是孤立的偶发事件，这是全球天气正在被深度金融化和成本化的残酷现实。厄尔尼诺根本不是远在太平洋深处的自嗨，它正在通过无形的全球大气环流，把热浪、干旱、洪水和随之而来的电力危机与大宗商品价格飙升，一层一层不可阻挡地传导到我们每一个人的账单上，传导到欧洲制造业的财报里。如果欧洲的情况只是让人感到肉疼和通胀反弹的隐忧，那么亚洲的现状则足以让人感到宏观上的窒息。作为全球人口最密集、农业依赖度极高的地区，南亚正在经历一场无声的干旱危机。就在此时此刻，印度的西南季风正呈现出令人绝望的疲软状态。对于印度以及很多南亚和东南亚国家来说，6到9月的西南季风绝对不是普通的雨季，那是贡献了全年75%到90%降水量的生命之源，是农业灌溉、数亿人饮水，甚至国家水力发电的绝对命脉。然而，最新的官方监测数据像一盆冰水浇在多头市场头上，印度全国累计降雨量已经比历史长期平均水平低了超过20%。大家必须明白，印度并不是一个有着深厚财政护城河，可以轻松承受连续干旱的国家。它的农业产值占据了 GDP 的巨大比重，数亿农民的就业、广大农村的消费能力以及全国的通胀预期，全都被死死地绑在这场季风上。雨水只要少一点、晚一点，金融市场那些嗅觉极其灵敏的交易员马上就能闻到血腥味。在过去的1个月里，印度国内的大米、蔗糖、棉花，甚至洋葱等基础蔬菜的价格已经开始像脱缰的野马一样狂奔。而当农民收入因为干旱断崖式下跌，同时还要承受高昂的食品通胀时，整个印度的内需引擎就会随之熄火。这对那些在过去几年里指望印度经济高增长来支撑全球估值扩张的跨国企业来说，无疑是一记沉重的闷棍。印度政府为了平抑国内物价，必然会挥舞起出口禁令的大棒，而这又将把通胀的祸水引向全球。当我们把视角从单一的区域放大到全球的供给侧，你会发现这才是最让人细思极恐的地方，也是传统经济学模型现在最容易失效的盲区。现在的宏观分析师们总是习惯性的盯着需求端，整天在算美联储什么时候降息，算全球 GDP 会因为天气损失多少个基点，但这其实是抓错了主要矛盾。在这场超级厄尔尼诺的系统性冲击下，真正的恶性通胀和资产大面积重估，往往是从全球供给链条的每一个微小环节被疯狂挤压、被物理阻断开始的。根据极其严谨的历史弹性系数和现代气候经济学模型推演，如果今年这场厄尔尼诺最终确实达到了1997到1998年的恐怖级别，
那么仅仅在2026年这一个自然年，全球 GDP 的直接损失预计就将高达6860亿美元，大约占到全球 GDP 总量的 0.6%。但这近7000亿美元，听起来虽然已经是天文数字，但它真的只是灾难的首付。世界银行和粮农组织的数据早就指出了一个冷冰冰的现实，在最悲观但也越来越接近现实的预期下，欧洲的玉米产量可能会大幅萎缩到5000万吨以下，这将迫使欧盟不得不在全球市场上疯狂扫货，进口需求将飙升至创纪录的2500万吨以上。而在美洲大陆，那些支撑全球粮仓的农业巨头们也正在瑟瑟发抖。由于降雨模式的剧烈改变，巴西和阿根廷的玉米及小麦面临着高达 20% 甚至 60% 的毁灭性减产风险。再回到亚洲，除了刚才说的印度，泰国的大米和蔗糖也遭遇重创。越南、菲律宾等东南亚国家因为干旱导致播种严重推迟，海水倒灌导致盐碱化加剧，灌溉成本呈指数级上升。把这些散落全球的信息拼图拼凑在一起，你看到的是什么？你看到的绝不是一个简简单单的气候命题，而是一个足以让各国央行长夜不能寐的绝对供给侧通胀命题。天上降下的水少了，水库干了，地里埋下的化肥贵了，因为生产化肥需要大量的能源，拖拉机播种的时间晚了，错过了最佳的机温，秋天收割的粮食质量差了，无法满足标准。那么下游的食品加工库存就必须全部重做，全球大宗农产品，包括大米、糖、棕榈油、咖啡、可可的价格曲线，就会像被压紧的弹簧一样，在未来的某一个节点，可能是今年4季度，也可能是明年1季度，爆发出惊人的反弹力量。这种因为物理短缺造成的通胀，是美联储加息加到 10% 都无法解决的。你不可能通过提高借贷成本来变出雨水。这就是货币政策在气候冲击面前的绝对无力感。所以，当我们在今天的标题里说7000亿美元只是开始，更大冲击或在明年的时候，这绝不是危言耸听的流量密码，而是基于极其冰冷、严密宏观逻辑的客观陈述。因为如果你只盯着这所谓的近7000亿当年的 GDP 缩水，你看到的仅仅是这座气候冰山浮出水面的那一小个尖角，真正深不见底，足以吞噬无数国家命运和企业现金流的地方，在于宏观经济学中那个令人胆寒的词汇——创伤效应 （scarring effect）。什么是创伤效应？简单来说，就是自然灾害导致的居民真实收入锐减，国家基础设施大规模损坏，财政赤字为了救灾急剧扩张，银行信贷因为坏账担忧本能收缩，以及长期生产性投资被无情挤出的深远后果。让我们来推演一个真实的场景。那些发展中国家原本辛辛苦苦通过出口赚取外汇，攒下来一笔钱，他们本来打算在2026年把这些宝贵的资本投向人工智能教育、建设现代化的高速铁路网、升级城市供水系统，或者是进行高精尖的工业产业升级，这叫做增长资本。但是最后在老天爷的逼迫下，在超级厄尔尼诺带来的干旱或洪水中，政府只能无奈地停掉这些长期项目。他们必须把这些宝贵的外汇全部拿去发放救灾物资，去国际市场上高价抢购粮食，以补贴暴涨的粮价，防止社会动荡，高价向海外进口口粮，以及修复被洪水冲毁的桥梁和道路。于是，一次看似短暂的气候冲击，就不再是仅仅少收了几千万吨粮食那么简单。它像一个隐形的、手段高超的宏观窃贼，悄悄地把一个国家本来应该用于跨越中等收入陷阱的增长资本，强行转换成了毫无产出效益的应急消费支出。根据最前沿的气候经济学测算，这种创伤效应如果持续发酵，未来5年内，超级厄尔尼诺带来的累计全球经济损失，恐将以复利的恐怖形式飙升至令人窒息的 3.1 万亿美元。这 3.1 万亿不仅是人类文明在账面上消失的财富，更是无数普通人被改写的命运，是无数企业原本可以实现的盈利飞跃被强行腰斩。在这个极其残酷的财富毁灭和转移的过程中，新兴市场，尤其是拉丁美洲和非洲，注定将成为承受最重经济折损的牺牲品。为什么每次受伤最深的总是他们？这里的逻辑非常硬核，甚至透着一种弱肉强食的无奈。因为在这些国家和地区的宏观结构中，农业在 GDP 中占据了绝对的大头，他们是典型的靠天吃饭的经济体。同时，政府的财政缓冲垫薄如蝉翼，民间农业保险的覆盖率近乎于零，抗风险能力极差。
更致命的是，他们对外汇储备和基础粮食进口的依赖度极高。当厄尔尼诺导致本国农作物广泛减产，而国际食品通胀又同时因为全球减产而袭来的时候，这些国家就会瞬间陷入一个死亡螺旋。为了不让老百姓饿肚子，为了维持政权的稳定，政府必须不惜一切代价，耗费本来就不充裕的美元外汇，去国际市场上高价抢粮。外汇储备一旦急速消耗，国际投机资本就会敏锐地察觉到他们的虚弱，本国货币的汇率就会像断线的风筝一样自由落体式贬值。汇率一旦崩溃，进口所有商品，包括国民经济运转必需的能源、医药和工业品的成本就会几何级数暴涨，从而在国内引发灾难性的输入性超级通胀。在这个时候，国际债券市场上的那些嗜血的资本秃鹫马上就会闻风而动。在华尔街固定收益交易员的眼里，一场非洲或者拉美的干旱，绝不仅仅意味着当地农民的眼泪，它意味着这个国家更高的财政赤字率、更加恶化的经常账户，以及随时可能发生的美元主权债务违约。于是，这些国家的主权信用风险溢价会瞬间飙升， CDS 信用违约互换价格一飞冲天，他们想在国际市场上借新还旧的融资成本会贵得离谱，最终生生把一个本来只是气候脆弱的国家逼入主权债务危机的万丈深渊。粮农组织点名的南部非洲、萨赫勒地区、南亚和东南亚部分地区，恰好完美契合了人口基数庞大、气候极其脆弱、农业占比极高、财政捉襟见肘这四大要命特征。厄尔尼诺带来的绝不只是田地里的颗粒无收，它还会通过粮价上升榨干底层民众的钱包，通过增加财政补贴掏空政府的国库，通过导致农民破产引发贫困现象的大规模回潮，像温水煮青蛙一样，把整个宏观经济结构推向崩溃的边缘。这是一种极其绝望的降维打击。而且，我们不要忘了，除了农业，超级厄尔尼诺对全球能源格局和物流命脉的打击同样是致命的。刚才我们提到了欧洲的莱茵河，我们再来看看美洲的巴拿马运河。作为全球最重要的海运咽喉之一，巴拿马运河的运作高度依赖于加通湖的淡水。每一次船只通过闸门，都需要消耗数千万加仑的淡水排入大海。而在超级厄尔尼诺引发的严重干旱下，加通湖水位持续暴跌，这直接导致运河管理当局不得不严苛地限制每日通行船只的数量和吃水深度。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全球远洋物流的效率大打折扣，原本顺畅的供应链被打断，集装箱船、LNG 液化天然气运输船、大宗散货船必须排长队等待，或者被迫绕到南美洲南端的麦哲伦海峡，增加数周的航程和巨额的燃料成本。这部分因为自然环境退化而飙升的物流成本，最终都会一分不少的加在所有消费品的价格上。再看能源端，很多新兴市场国家，尤其是南美洲的巴西、亚洲的中国部分省份和印度，水力发电在能源结构中占有举足轻重的地位。当大旱来临，水库见底，水力发电大面积瘫痪时，为了维持工业生产和居民用电，这些国家能怎么办？他们唯一的选择就是立刻转向传统化石能源，大量燃烧煤炭和天然气来弥补电力缺口。这种突发性的脉冲式的化石能源需求激增，极有可能在今年冬天或者明年春天引爆新一轮的区域性甚至全球性化石能源价格飙升。气候变暖导致干旱，干旱导致水电枯竭，水电枯竭导致狂烧煤炭，烧煤炭又加剧气候变暖。这是一种让人绝望的碳排放死亡循环。更为深远的是，现代工业和新能源转型所需的关键金属，比如智利和秘鲁的铜矿、阿根廷的锂矿，在开采和提炼过程中都需要消耗大量的水资源。水资源的匮乏将直接限制这些绿色转型关键金属的产能，从而在全球推高新能源汽车、电池和风光电器的建造成本。你以为你在投资 AI 和新能源，但最后卡住你脖子的可能是安第斯山脉少下的一场雨。那么，作为身处2026年这个动荡节点的投资者、企业家，或者哪怕只是一个普通的家庭财富管理者，我们到底该如何从这3.1万亿美元的财富消灭战中寻找生机？或者说，如何去规避即将到来的杀机呢？关键在于，你必须要摒弃线性思维，去理解气候事件对资产价格传导的第二层和第三层思维。第一层的线性思维，也是最韭菜的思维是，既然干旱导致农作物减产，那我就去期货市场上疯狂炒作大米、玉米、小麦、
大豆的农产品期货，但这恰恰是最拥挤、最容易被情绪裹挟，也最容易被各国政府行政干预，比如突然宣布出口禁令或抛储打爆的交易。真正的聪明钱，也就是华尔街的大资金，他们现在盯着的根本不是几个月后的农产品交割价，他们盯着的是第二层资产，是被错杀的边缘资产，比如化肥。干旱不仅毁了今年的庄稼，还会破坏土壤的肥力。为了在明年恢复产量，对优质化肥和抗旱农药的需求将会呈现刚性爆发。再比如能源替代，刚才说了水电缺口带来的火电预期，相关的煤炭、天然气基础设施，甚至是特高压跨区域输电网络的建设，都会迎来确定性的景气度。再比如远洋航运，如果巴拿马运河和苏伊士运河受地缘影响同时受阻，全球运力将瞬间紧缺，那些手握庞大现成运力规模的航运巨头，会不会再次迎来利润的暴增？还有在保险行业，全球气候灾难频发，初级保险公司理赔压力巨大，最终必然会将风险向上传递给在保险巨头，而在保险巨头则会借机大幅提高未来的保费定价，迎来一波长期的保费上涨周期。再往深看一层，也就是第三层思维，我们需要审视实体企业的利润表和估值模型。当上游农产品和大宗商品成本不可逆转的抬升，那些没有品牌溢价、没有定价权，无法把成本顺畅转嫁给终端消费者的中下游食品加工企业、低端餐饮连锁巨头，他们的毛利率会不会在明年一季度或者二季度惨遭血洗？这绝对是做空资金眼里的肥肉。而反过来，大危局中必有大机遇，那些掌握着前沿基因编辑技术，能研发出抗旱抗热高产种子的农业科技公司，那些布局了完善的全球冷链物流，能在极端天气下保证食品不腐烂变质的基建和供应链龙头，以及那些能够为大型企业提供精准气象数据分析、定制气候衍生品对冲工具的金融和科技跨界机构，会不会在这一轮长周期的气候动荡中，迎来一波长期的、极其确定的估值重塑和戴维斯双击？这就需要我们用极其锐利的眼光去重新筛选标的。当我们今天坐在这里，面对2026年8月骄阳似火的窗外，谈论这场已经拉开序幕的超级厄尔尼诺时，我由衷的希望大家抛弃掉那种置身事外、看热闹的吃瓜心态。这不是一部发生在屏幕里的好莱坞灾难大片，这是一场真金白银、极其残酷的全球资源重新定价，是一场悄无声息的财富大转移。对于每一个企业主来说，这意味着你不能再按部就班的做明年的预算了，你现在就必须立刻重新审视你的供应链韧性。你的供应商如果都在极度缺水的地区，你该怎么办？你必须重新计算你的原材料库存周期，从此前的零库存 just in time 转向安全库存 just in case。你必须重新评估你未来的物流延迟风险和可能飙升的能源账单。对于宏观决策者来说，这意味着必须把粮食绝对安全、水资源跨区域调度、电网的极限抗压能力和外汇储备的安全管理提升到国家战略安全的最高优先级。而对于我们在座的每一位投资者来说，这意味着你必须在你的投资组合模型里强行加入一个叫做气候尾部风险的核心变量。你必须去重新审视手里的股票和基金，看看哪些行业最容易被极端天气反复折磨导致现金流断裂，又有哪些企业会因为解决气候痛点而成为时代的阿尔法。朋友们，经济学里有一句颠扑不破的至理名言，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大自然在过去几十年里，为了人类的高速工业化，默默吸收的巨量温室气体，承受的过度开发和生态透支，现在正在以最高昂的利息，通过太平洋上异常翻滚的暖流，通过干涸的河流和龟裂的土地，向人类文明疯狂逼债。厄尔尼诺的第一声惊雷已经在西太平洋的上空炸响，那近7000亿美元的当年经济缩水账单，真的只是大自然随手扔下的一点微不足道的开胃菜。它真正的那高达3万亿美元的主菜账单，那些深入骨髓的通胀压力，深陷泥潭的债务危机，凄惨萎缩的企业利润，很可能要等到明年，等到下一次春播秋收，等到下一次各国财政部长焦头烂额的编制预算案时，才会一层一层的毫不留情的陆续寄到我们每个人的手里，从你的工资卡里划走购买力。这不仅仅是对全球宏观经济韧性，对各国央行货币政策空间的一次极限压力测试，这更是一场对我们每一个市场参与者认知深度、前瞻眼光和危机管理能力的一次极其残酷的洗牌。在金融市场上，
认知滞后就意味着财富被收割。不要等到潮水真正退去，甚至通胀海啸已经重重的拍到脸上，股票账户满屏惨绿的时候，才发现自己毫无防备，才去感叹命运的不公。在这个正在加速变热、气候系统不断变异、黑天鹅满天飞的世界里，提前看懂风向，提前做好资产的防御和布局，比什么都重要。在不可抗拒的自然伟力面前，人类唯一能做的，就是利用知识和理性，抢在风暴来临前，筑好自己的诺亚方舟。这里是知眼说财经，我是知眼。如果您觉得今天这期深度硬核的宏观解析对您的投资框架和商业思考有启发，请务必点赞、订阅并分享给更多需要看清宏观趋势、保护家庭财富的朋友。这个世界正在发生巨变，让我们保持清醒，结伴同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